公元1598年，汤显祖从遂昌回到了临川老家，他的人生从此告别官场，将全部情感寄托在戏剧创作之上。公元1617年，汤显祖创作的《牡丹亭》问世了，他的首次公演就是在南昌的滕王阁。当朝宰相张卫和汤显祖以及其他众多官员一起欣赏这部剧，开创了在阁上演戏的先例。公演结束后，朝野震动，万众追捧。情不知所起，一往而深。生者可以死，死者可以生。生而不可以死，死而不可以复生者，皆非情之至也。在中国古代，虽不乏爱情传奇，但是像《牡丹亭》这样为了爱情，生者可以死，死者可以生，把情感写到了生死极致的，却是前无古人。杜丽娘为了追求爱情，不惜用生命跟封建礼教做斗争，一句“我一生爱好是天然”，更是惊世骇俗，振聋发聩，让这部作品散发人性解放的光芒，受到无数被封建礼教束缚的读者们的喜爱。当时有位娄江女子于二娘，深深沉醉在《牡丹亭》的情节当中无法自拔，一时入戏太深，竟然也像杜丽娘一样郁郁寡欢，终至断肠而死。还有一位杭州女演员商小玲，最擅长演《牡丹亭》，每次演出她都会把自己带入杜丽娘，真情实感地投入其中，一次演出时情之所至，难以自持，竟然倒地而亡。